就是也很怕狗。哦，有可能他自己也是目前还不知道说怎么跟狗相处，这个都是未来要有训练过，平常比较好，大家都会互动，都 OK。啊，有可能咱来聊，来聊就讲，有可能伊真正对狗啊就是有敌意，那种那种嘛，有些人就是两个就是袂合，你嘛有两个做伙啊，哦，啊两个在一起可能就是互不相干，但是你若讲伊里边两个做伙，两个真正相拍，哎呀，领也当领警工啊，我那我不要过去，那只狗不要过来就没事。我是有带他去那个什么，当然要拍照记录啊，他又不是永远这样无忧无虑。橘黄色的雨落吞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了初心，我点点我听着耳机中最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熟悉的从前，马跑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的不知不觉，此刻世界聚焦你的出现。